日前，刘亦菲童年表演旧照曝光，照片中刘亦菲扎着两个辫子，穿着粉色演出服，眉清目秀，小小年纪就已经具备明星气质。上台表演，所有人的目光都在她身上，丝毫不慌，天生的明星。童年的刘亦菲真的是眉眼如画，从小到大都没怎么变过，小小的时候就看得出是张明星脸，太有味道了。童年时期的刘亦菲看起来青涩又漂亮，她的小脸肉嘟嘟的，十分可爱。也可以看到刘亦菲从小就走在时尚的最前端，稍微大一些了，慢慢的长开了，小时候是可爱软萌，长大了就是天生丽质，颜值一直在线，所以也难怪现在刘亦菲的人气那么高，真就是从小美到大。不管是小时候还是现在，刘亦菲站在人群中恐怕就是那道最美的风景线。如今她在演艺圈摸爬滚打了这么多年，一直兢兢业业的磨练演技，确实很优秀。